欢迎收看《寰宇全世界》，带您走进全世界。全球各地的观众朋友，大家好，大家平安，我是何荣。两岸大事国际焦点深度剖析，打开视野。透过 YouTube 收看朋友，请您帮我们按赞、订阅、加分享，动动手，开启小铃铛。也欢迎您告诉我们在哪个城市打卡收看。当然，欢迎大家多多的留言来表达您的观点。好，来欢迎的今天的4位来宾，首先是台大政治系教授左正东老师，主持人好，大家好。另外，清华大学 EMBA 讲座骆秉宽老师，何荣好，各位观众大家好。还有军事战略专家邱世新老师，何荣好，大家好，以及美国共和党前亚太区主席黄恩格 Ross， 大家好。好，首先带着观众朋友们，我们先来看的，在这个礼拜呢，大家都知道重头戏啊，就是周末，川普他展开了他的第2任期的首次亚洲行啊。那当然，大家关注的焦点呢，就是在这个 APEC， 就是在南韩举行的 APEC 上面呢，会不会来一趟习川会？好，那么最近也看到了，在这个川普行前呢，在同一时间就看到了美国贸易代表署呢，在川普出发的同一天，宣布启动301条款，针对中方有没有履行在2020年签署的这个美中第1阶段贸易协议，正式展开新一轮的调查。美国贸易代表署表示呢，他们认为中方并没有兑现非关税壁垒、市场准入，还有购买美国商品这些服务的承诺。所以现在大家都在看，奇怪了，这个川普不是才不断的向外界去强调说，他希望在30号这一天就能够看到中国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川习会是一定会成型的。但到目前为止啊，我们看到中方还是3缄其口，而且说有最新消息会及时告诉大家。这个及时啊，这个了解中文的就知道说，在最后一刻都可能会生变哈。所以美国现在祭出301啊，左老师觉得讲先兵后礼是吧？应该这样讲，就是说这个是川普，我认为他主要的目的是这个国内，美国国内的需要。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其实这一段时间有很多人都认为，这个提出来所谓的 TACO， 就认为川普到了最后都会退让。是。第二个就是也有一些分析就认为说，川普实际上在跟中国大陆交手上其实是吃亏多于占便宜。那甚至说就是像这个 TikTok 这个交易呢，实际上只是满足川普的这个面子，但是美国并没有得到真实的好处。所以这样子的一种说法，其实会让川普面临很大的一个压力。就如果他最后跟习近平谈判之后没有一个具体的让步，或者没有重大的突破，那么他其实再回到这个美国国内是很难交代的。对，所以他等于就先把这个东西端出来，就表示说他还有做了一件让中国大陆觉得会有压力的事情，是展现川皇强硬的那一面。对，没错，就是要让他看起来很强硬。第二个，当然他也有一个实际上的需要，为什么呢？因为川普跟之前在他推动的这个所谓的就是所谓的这个对等关税，这个对等关税是根据美国紧急经济权利法。那这个目前正在美国的这个法院进行诉讼，万一最后最高法院宣判川普没有这样子一个授权，那他这些对于中国大陆课的这些30%、100%、30%的现状，100%的威胁都落空了，前功尽弃。所以他必须要通过其他的方法，包括像这个贸易扩张法里头的232条，或者像这一次301是根据美国1974年贸易法里头的条款，针对对手国不公平贸易行为的一种制裁。所以我想他也是一个自保，就不会使自己在谈判的时候看起来很脆弱，好像说他所说的事情最后会被美国法院推翻。对，所以其实讲到这个启动301的调查哈，刚刚我们特别提到的是针对什么非关税壁垒啊、市场准入啊，还有购买美国商品及服务啊，这个承诺没有兑现哈，那到底能查出这个是什么呢？老师？根据当时2020年1月15号美中当时所签订第一次美中的贸易协定里面有讲，就在2020年跟2021年这2年，美国要对中国出口2000亿美金以上的商品跟服务，那当时就有包括320亿美金的这个农产品，所以这个是非常明确的，但是中国并没有履行。那中国当时的理由是因为 COVID-19 呢。还有再加上是拜登政府执政了，所以我们就没有继续履行。那川普的意思是说，那如果当时的理由是存在，那现在这些理由不存在了，你应该要履行你当时的承诺。所以，诚如刚刚左老师讲，就是
既然当时没有做到，那这就是我对美国农业选民的一个承诺。对，这一定要实现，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是备案，如果我跟中国大陆谈你要买我的大豆的依据是什么？就是因为当时有美中第一阶段贸易协议，所以你要买，而你没有买，所以你没有履约，所以我要求你买美国的大豆是合理的，是有道理的。第三，万一这次的美中谈判不成的时候，我将来可以启动301的时候，我可以进行调查，我可以公开程序，让所有的意见广征，所有的民众的意见。最后我还可以，最后有个武器，我还埋了一个地雷在这里，我随时还是可以对你做出一个贸易的制裁。所以在川普的观念里面，贸易永远是他觉得最有效的手段。所以他跟记者讲说，我们美中本来就在贸易战当中，那你现在就在贸易当中。所以他这样的一个策略，我相信是有它的效果，在谈判前取得一个谈判的优势。那第二呢，对美国国内的农民也有所交代。第三，万一谈判不成的时候，那我是可以发动301，我是可以对你做出制裁的。我后面还有后手，即使美中谈判有了结果，我后面还埋了一个地雷，我随时还有可能启动这样的一个机制，对你做出制裁。所以是保持说他不输的一个程度。OK， 棒子先拿出来，然后告诉你说承诺就是承诺啊，就是 a promise is a promise 啊。可是，在川普的这个口中听到说承诺就是承诺，好像似乎有点讽刺啊。Russ 啊，你怎么看啊？因为10月30号现在是表定，就是川普这边已经特别透过白宫说10月30号川习会可能要登场了啊。但是我们也知道10月31号是 Halloween。万圣节的 slogan 就是 trick or treat 嘛，你觉得最后会是 trick 还是 treat？ 真的很难说了。至少他们会在 APEC 碰面，不管是在大场所合照的时候，你认为还是会见上的啊？当然至少会握手了。那会不会有1对1的会议？其实目前我们都川普希望要谈很久啊。对，这个也是一个挑战。对啊，如果没有提早搞定的话，那中方会觉得我们真的来不及准备。那你怎么会邀请我们在短几天之内准备一个2-3个钟头的会议？因为我们都知道，按照过去的前例啊，两国领导人开会的时候，不只是讨论一个议题而已。那虽然川普会想讨论贸易啊。其他议题他不太会想。有啊，在马来西亚，现在 Bason 跟这个黄文韬已经开始先前的都在谈了一些东西了，但是还是快来不及准备了，真的。所以我真的认为，到最后才知道，都还会有变数，就是一定会有变数。也许到时候看两个人谈话的时间有多长啊？对，这个1个小时一个重点，因为我刚刚说了，川普会想讨论贸易啊，但是中方会认为说，除了贸易之外，我们还要讨论其他议题，尤其是台湾这个议题。这个我们在台湾都知道，中方习近平一定会想讨论台湾。你觉得台湾议题会怎么谈？通常双方都会坚持他过去的立场，我相信中国会讲他的立场，或者川普会说，就是跟过去不管谁是总统，美方每次都会说，我们按照上个公报、台湾关系法又上保证我们政治，我们一中政治没有变，所以不支持台独会改为反对台独吗？其实讲难听一点，对川普来说，这些细节真的很不重要。只要这个大交易完成就可以。对他来说，我说反对台独或不支持台独有什么差别吗？当然，在台湾国内政治，那各政党都会对这件事情是非常非常敏感，对不对？大陆也对这件事情很敏感。对，因为但是对川普来说，这个真的是一个小细节。没错，因为对川普来讲，其实台湾可能是一个非常小的 issue 啊，因为他可能有更大的问题在处理，包括主要的竞争对手就是中国大陆这边稀土啦、大豆啦，还有科技竞争啦。还有，我不认同你的说法。台湾不是一个小议题，为什么呢？因为川普还是希望，如果真的要有一个台美贸易协定，台湾政府一定要答应。对美国大型的好大金额的投资，另外要购买多的美国武器等等，所以对川普来说，台湾还是有一个很重要的
money 的来源。谢谢你这么爱台湾。说实话了，我继续要问你的就是说，因为很多的议题，其中包括了俄乌议题哈，因为现在传出，因为法新社是分析说，在俄乌战争的议题上面，川普呢希望哈，就是反而现在要转向寻求北京方面的支持。那他向媒体透露说呢，接下来啊，川普在南韩跟中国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如果有习川会的话呢，肯定会讨论如何结束俄乌战争。他也形容习近平是一个大国的强大领导人啊，对于普丁可以产生巨大的影响力啊。那对于这个习近平他的观察是说呢，习对这个乌克兰的战争哈也做了一些想法上的转变哈，所以这当中牵扯到非常复杂的计算或算计啊。你帮我们算一下，你觉得为什么中方要帮呢？美方以前川普说他自己就可以搞定啊。中方根本不会帮忙哦，你觉得不会帮？不会啊！从俄罗斯入侵乌克兰之后，就是2020年那个时候，已经有很多次那个时候拜登政府，不管是Blinken 国务卿或拜登总统等人，好多次公开说我们希望中国会帮忙，就是在俄乌方面帮忙。那结果是没有，中俄关系那么好。那当然，虽然那个时候。中国有提出他们的所谓的和平方案，那之后就不理了。我说乌克兰就不理，俄罗斯也不理啊。所以中国帮调停人的可能性真的是很低，而且说服普京真的这个可能性不低。而且我相信川普不会想向习近平提这个请求习近平你帮个忙，怎么可能？这个根本不符合川普的 style， 所以我真的觉得是不可能。啊，这个邱老师怎么看？同样的问题，我觉得法新社很有想象力，对，因为第一个就是这个报道，他是去揣摩川普嘛，但我们知道川普在像这种大的议题上面，他是很难揣摩的，因为他所有的想法都是视当下情况而定，他即便昨天讲的跟今天做的也不一样，所以法新社的这篇报道已经可以去预测说他们，川普见习近平的时候会去讨论俄乌战争的议题，我觉得可能性不大。可能是法新社希望川普这么的。我觉得现在很有可能，因为我们最近这段时间经常看到欧洲媒体，对，因为他们对川普态度的忧虑，所以最近很多欧洲的媒体都会有另外一种的角度来写，然后等看看白宫会不会出来否认。因为白宫如果出来否认，就表示这个可以划掉，因为不会。那这是很标准的操作，但是我认为川普跟习近平这次在 APEC 见面，主要还是要解决双方贸易的问题，扩充或延伸到其他。虽然川普自己对外讲说所有的问题都可以解决，但我不认为，因为你谈判的时间就只有会谈时间就这么短，前置的时间到现在，双方贸易代表都还在吵架，那你要赶在这个时间点把很多的议案定下，我觉得很难。不过这次在这个川习，我们说姑且我们假设他是一定会上一会的哈。那在这之前呢，大家也在看，包括刚刚提到说传出法新社有这样的一个看法，这样的分析啊。那《华尔街日报》也有分析啊，他是说呢，华尔街是说，习近平对川普的新策略是借鉴川普的极限施压，就是给予更强硬的回击，以便在川普的面前呢占据筹码，同时展现实力和不可预测性。中文讲的就是以子之矛攻子之盾啊。而且呢，《华尔街日报》也说呢，习近平相信这些都是川普所欣赏的特质。先前我们也曾经讨论过嘛，就是川普喜欢那种硬汉的角色哈，你越是硬，他越欣赏你，你是一条汉子哈。好，那所以看到说10月9号呢，中国大陆的商务部就对稀土出口进行广泛的这个限制，然后呢，最近呢也投下了重磅的炸弹啊，只是中方呢要以前所未有的这个力度来反击美国，所以现在大家都在看的是，中方这次的战略似乎跟以前不太一样哈，也就是刚刚我们提到的以子之矛攻子之盾这样的一个战略，邱老师怎么看？我觉得倒不能说以子之矛攻子之盾了，因为就中美双方贸易之间的摩擦，或者是贸易关税上面的对抗，
中方的态度，他们不断的 repeat 重复一个态度，就是中美之间的贸易问题必须要秉持平等互利、相互尊重。对，这个是中方在贸易问题上面的底线，就是你美国不管用什么样的方式，但是中方的要求其实就只有一个平等互利、相互尊重，而且一贯的最近又加上反对单边制裁。那为什么反对单边制裁？最主要是为什么这一波忽然中方的包含稀土的反制，或者是比如说港口税这个反制这么及时而强烈？其实就是我们都认为啦，就是我们都认为，其实美中现在正处于谈判阶段，对，正在谈判中。因为我们看一路，包含何立峰跟贝森特，不管在世界各个不同的区域，其实不断的在商讨。但是你在谈判中，美方不断的加单边制裁，不断的加码，不断的加条件，甚至现在301调查都出来。那在中国传统的做法就是，我们现在坐下来谈，那我们应该维持一个很好的氛围。没错。但是你在我们双方一边谈的过程里面，你还一直射飞镖，各种扰乱这个谈判干扰。那对川普来说，这个叫做交易的艺术；但是对中国来说，这个违反了中国他们就是中国传统上面来者是客。对，我们既然你已经答应我们要坐下来谈，结果我们一边谈，不管谈的高兴还是谈不高兴，你还一边不断的施加单边的制裁，所以最后我们最近经常听到就是打奉陪到底，谈大门敞开。现在中国的应对方式就是这样，但是对西方的这些媒体或西方的我们看，不管是《华尔街日报》或者是 BBC 或者是《经济学人》，他们在观察这一场谈判的过程里面，他们比较没有办法去抓住这个谈判，其实从2022年就开始，对，它并不是一个现在才刚开始发生的事情。就严格来说，中国跟美国之间的贸易摩擦，其实从更早之前，其实2020年就开始一路到现在，这中间谈了很多次，讲了很多的东西，但是不断的在 renew， 没有办法得到一个结果。所以我觉得对现在中方来说，他们谈判的耐心也即将要耗尽。对，所以开始慢慢从一开始，我们如果大家还有印象的话，川普在1.0版的时候的关税或者是贸易制裁，中方几乎是全盘接受。就是我展现诚意嘛，那大家坐下来谈，有问题我们尝试解决这个问题，所以才会有之前签的什么要买350亿。但是因为就是在过程当中吃了亏了哈，然后学到了教训了。那现在你说中方会不会再去重复上一次那个版？不可能，绝对不可能。对，所以其实在这个中美两强的这样的一个竞争之下，现在我们看的像老师刚刚提到的，谈判可能只是一个点啊，就是在 APEC 的元首会就是一个点，但是我们必须拉长看整个线，乃至于后续怎么样在竞争的过程当中增加自己的底气，其中科技是关键。马上回来。好，回到节目，我们就来看美中之间的科技争霸。就在我们刚刚提到的是中美大打经贸战的同时啊，中国大陆在晶片技术上面又传出有了重大的新的突破。这个是北京大学人工智慧研究院的一位研究员孙仲，他所领衔成功带着团队呢研制出了一款基于组变记忆体ReRAM 的高精度可扩展模拟矩阵运算晶片。那首次呢在这个计算精度上面达到了可以和数位计算相媲美的水准。在大规模讯号侦测这些相关运算当中呢，这款记忆体的效能也比现有的 GPU 要提升100倍，甚至号称是有1000倍啊。另外呢，武汉大学专案研究团队也宣布，在北斗高精度定位和授时晶片研制，还有就是通导遥一体化应用的领域有重大突破，研发出了北斗高精度定位 SoC 晶片啊，跟这个室内室外无缝定位的模组，打破了高通还有博通这些国外大企业的技术封锁。现在看到就是说，包括北大
武汉大学这2个团队在晶片研发上面纷纷传出这样的一个突破的消息啊，证明了是不是说中国大陆的晶片技术确实，我们常常在讲说只是时间问题啊。那骆老师怎么看它？也代表的是不是说美国先前我们所提到小院高墙、围堵、封锁，其实效果真的不大？在这里我们必须肯定中国大陆它在理工这方面的发展确实是越来越进步。中国大陆1年有200万以上的理工系毕业的大学生投入的这个职场，所以对于它的 AI 的这个发展跟晶片设计的确是有很大的加分作用。那美国我们知道在半导体领域里面，没有一个国家能够掌握全部的供应链。美国在 IC 设计它是最强的，台湾在晶圆制造最强，日本在这个特学化用品不错，荷兰在这个设备是很强的。那南韩呢是在记忆体是很强的，没有一个国家能够主导所有半导体的供应链。所以那中国这样的一个发展出来，表示它在自主设计跟材料创新里面获得一个很大的突破。如果将来真的能够运转量产，那的确是在 GPU 里面是一个很大的突破。可是中国还是要面临一些问题。第一，它还是没有办法生产最先进的晶片，7奈米以下的，它现在还是没有办法。它目前还是输给我们的台积电，还有日本，还有韩国的三星，这是无可厚非的。第二 ，EDA 这软体的运作还是要靠美国不管是新思科技，还有易华科技，还加上德国的西门子，都掌握 EDA 的设计软体。第三，它的设备还是要靠 EUV 啊，那它现在没有 EUV， 它都是用 DUV。那 DUV 能不能够做出 EUV 的这个效果，它受到高端设备材料的限制。第四，它在封装测试这部分里面，因为它没有先进的晶圆代工的晶片，所以封装测试它也没有办法达到先进。目前这一部分还是台积电是领先的，台积电本身就自己制作封装跟设计。第五，这个是实验，这个是不管是北京大学、武汉大学，它是一个实验，它也没有办法达到量产，它有没有做出很好的良率，它怎么能做出一个整个生态系？这对中国来讲还是一个考验跟挑战。但是我们相信他有做出这个，这也是迈出了一大步，我们真的是觉得很替他们高兴但是要完成这所有的晶片自主能够全部的供应链你都能掌握，这真的是一个非常大的挑战。还是那句话，不要低估了中国大陆科研的实力啊！因为科技研发的话，除了一方面是要寻求突破，另外一方面呢，就是想办法呢，就像美方现在做的，要封锁啦、围堵啦，要拖慢对方研发的速度双管齐下才行。但是中间的漏洞也许很多那特别讲到人才的部分，在成熟晶片的这个部分彭博10月23号有报道说，最近大家这个吵得沸沸扬扬的，说这个荷兰代理经济部长呢，他就援引了冷战时期1952年物资可用法出手接管了中国文泰科技有持股的晶片制造商。刚刚我们也提到了安氏半导体还罢免这个安氏的执行长张学正。北京方面立刻就祭出了反制，就是什么呢？切断中国广东厂跟荷兰母公司的营运联系，并且呢恢复向中国大陆国内供应半导体，所有的销售呢也都必须以人民币结算这样的规定。好，所以邱老师看到这次我想先问的是，荷兰的这个动作后面一定有来自美国的压力吧？我觉得美国的把安氏列入那个实体贸易实体清单，是一个点，一个开端了。对，但是这个不是仅仅只是封杀或者是为了压制中国的晶片科技这么简单，这背后有非常大的商业利益。就我们在看这一整个事件的发展，有非常多匪夷所思的地方，就是我们目前很少看到，因为国际贸易或是公司在全公司的治理或管理的模型架构。这个是放诸四海而皆准，并不是说在荷兰的公司他们就有一套特别的做法，美国公司有另外一套特别的做法。就在资本主义已经发展这么成熟，已经这么多年的情况底下，一家公司里面决策董事会做什么事，执行长做什么事，底下每个部门做什么事，公司的所有权应该是怎么样计算？其实这是你英国公司、欧洲公司、美国公司都是一模一样的，它包含台湾的公司也一模一样。但这次荷兰为什么直接援引1952年物资可用法？就是他知道
直接去干涉，就是在现在这个公司治理架构、全球的公司治理架构底下，这会打开一个非常不好的范例，而且一定会被抨击。所以它援引了一个非常冷门的战争法案，它要有一个法源依据。对，但是谁告诉荷兰政府要援引这个战争法案？这不仅仅只因为美国政府只做了一件事情，美国政府就是把安氏放到那个清单里面。那到底是谁策划了一整个从荷兰政府发动的这个？如果我们大家知道安氏半导体的背景，安氏半导体在2017年，它原本是飞利浦转投资的子公司底下再分支出来的，它其实不赚钱。它在2017年的时候，其实已经快要倒，在那个时候才由这是中国大陆的这家公司去买了以后，在2022年、2024年分别2次重大投资，非常多的钱，然后把这家公司救起来。文泰科技才入股。对，那文泰科技好不容易把安氏半导体盘活了，救起来。那现在美国把这家公司列入贸易实体清单，其实对安氏半导体本身有没有很大的影响？因为这本来就有除外的，因为欧洲的部分其实并不受这个法案影响。那但是我们目前听到有很多，现在开始陆陆续续有很多内幕消息，就安氏半导体本身内部有人想要再把这家公司买回去。因为2017年的时候它是赔钱的嘛，但是现在安氏半导体非常赚钱，而且我们在看未来，包含5G 还有新能源车上面会用到非常多安氏半导体生产的这些芯片。对，过去可能用不到，因为过去新能源车没这么多。那现在新能源车以及人工智慧这些新的开发场景应用都会用到安氏的产品。那安氏，所以大家就看到影响就变得很大了。对，那我们目前在看，就是这里面有非常多的谜团，并不是像外面媒体所讲这么单纯，就只是荷兰政府想要发动。因为这个如果没有安氏半导体内部有人配合，荷兰政府是没有办法做这个。而且我们常常讲说是个案研究哈，这个个案会不会只是单一个案，还是说此例一开以后呢，大家比照办理啊，大家都用这样的一个手法哈，后面有美国的压力吗？当然有美国压力啊，这个 definitely 啊，对，这个是从川普1.0就开始，就像欧洲国家有在科技方面、通讯方面施压，不要让中国进入你的供应链或当你的供应商等等啊，或经营什么能源公司之类的。所以这个大概是2018年就开始了。那拜登政府有延续川普1.0相关政策，那几乎欧洲国家都配合，哪有公开反对美国这方面？所以其实，在欧洲不管是左派右派，因为其实很多在过去几年，欧洲主要国家换政府的这个现象真的是很普遍，不管是英国、德国等等。我们现在讲，但是不管谁执政，他们几乎在这方面就是抗中都是算是一个欧洲左派右派跟美国一个大的共识。可是因为你知道，我们讲说美国给压力哈，不管是这个国家像荷兰，或者说它的这个企业哈，比如说像是艾斯摩尔啊，他们现任的 CEO， 最近看到一个新闻报道，他就是在2025年第3季度的财报大会上面表示说，虽然说中国大陆的企业在艾斯摩尔的光刻机啊，刚才也提到光刻机啊，仍然有很高的需求哈，但是中国大陆自己也在研发开发自己的光刻机，准备在未来要抛弃并且替换掉艾斯摩尔的产品。那彭博也报道，就是现在讲到这个安氏半导体呢，他们是采取欧洲研发、中国制造的商业模式，设计重镇放在欧洲。中国大陆的工厂呢，负责全球70%产品封装的业务。但是在北京实施了刚刚讲反制措施之后呢，就是影响就大啦。这个欧洲主要汽车零件供应商也传出，最快1个礼拜之内就可能面临晶片断料哈，所以你看像是福斯啊、宾士啊都传出灾情啊，希望真的不要越走越坏。好，所以也看到了荷兰总理就出面，管家表示说，哎呀，荷兰政府啊出面来接管安氏半导体的行动，不是针对中国大陆的啊，不要误会啦啊！中方呢现在就要由他们商务部长王文涛啊，预计在新的一周要进到这个布鲁塞尔去进行会谈啊。所以其实荷兰政府在出手前，难道没有想过，就算来自美方的压力，没有想过这后续要处理的问题很多啊？周老师，
我认为这个很显然是荷兰政府的一个错误的计算哈。我想我们先把这个故事的来龙去脉简短讲一下。安氏半导体的这个持股公司是这个文泰科技，文泰科技在2024年12月就被美国制裁了，所以当时文泰科技怎么做呢？他就把他的，因为文泰科技其实这家公司是全世界第3大的这个所谓的代工厂，就是手机代工厂，它是苹果在中国大陆非常重要的生产商。所以他在被制裁之后，他就把他的这些工厂呢，准备出售给立讯科技，在广东非常大的一家公司哦。那所以当然这个当时就涉及到这个安氏半导体的问题，所以当时荷兰政府表示说，这个制裁不会影响到安氏半导体。这个制裁只适用于中国大陆的这个文泰科技，不会适用于文泰科技所持股的100%持股的安氏半导体。当时是这样讲。当时是这样讲，但是当然，如果当美国有压力来的时候，他可能就要想怎么样避免安氏半导体受到影响，所以他可能看到了文泰科技所做的一个做法，就认为说未来是不是文泰科技可以把这个股份呢就转移给荷兰企业啊，或者荷兰政府，或者荷兰政府暂时接管，然后以后再转手。我不知道荷兰政府怎么算，但这一步显然是算错了。因为他这一次的这个做法呢，其实太过的仓促，而且他要求就是换掉这个安氏半导体的执行长张学正，张学正就是文泰科技的创办人，非常有趣的是张学正是毕业于这个广东工业大学，广东工业大学也被美国制裁了那么张学正他是出身这个意法半导体通，后来也在这个中芯科技、中芯通讯做过总经理的这个特助。那所以他当然就是说，他创办这家公司也算是一个很传奇性的公司，因为很快成长很快嘛。但是荷兰政府这么一做就反而引起了中国大陆这个非常快速的这个反击。我觉得这也是因为中国大陆看到的不是荷兰，他看到的是荷兰背后的美国。对，所以他等于是就是要避免美国运用荷兰来这个压制中国大陆。我觉得中国大陆的思维是这样，但是荷兰政府可能并没有从这个角度去思考它，纯粹只是希望当然这也是我对荷兰政府的解读，就是扣除掉美国压力之外，也是希望说安氏半导体不会成为美中角力的一个焦点，结果反而适得其反。这不是已经 too late 吗？已经晚了，误判已经晚了，已经。我不会说误判，但是问题是这个已经是变成欧美之间针对中国的一个重要议题了。对，所以已经 too late， 真的 too late。对，所以现在不管是借刀杀人也好，或是隔山打牛也好，就是间接的施压给荷兰，让荷兰去来对付这个刚刚我们讲说文泰科技在安氏的持股的这个问题。那对美国来讲没有差，因为影响的不是荷兰吗？美国对这些就是跟中国有关科技的相关出口限制，或像不管是 ASML 去日本相关公司是啊，美国都是以一个大动作的政策方法来实行政策了。他们不会，目前美国不会考虑那个是旧科技了，成熟科技了。虽然我们都会认为Nexperia 安氏的这些晶片就是提供给汽车，不是提供给解放军的最新科技了，对，应该没有关系了。我的意思是，但是美国的政策都是第一个动作就是好大的动作，通通全部都禁止了。对，我的意思是说，不管光科技也好，不管是现在提到的说这个相关的这个晶片也好，它影响到的是荷兰的出口，但是对美国来讲没差。影响的是你荷兰，不是我美国，不是吗？我觉得这个美国不是这样考量。OK， 美国就是考量中国手上到底有没有什么样的科技。这是美国要所以透过各种的管道想办法，就是达到我们刚刚讲说唯一。当然美国的想法是我们美国要永远领先。所以要禁止就禁止。我说什么设备或软体输出到中国去，要禁止就禁止，这个是目前美国的政策。所以我刚刚说，美国都是以这个概念来实行政策，不会考虑到那才是旧科技所以简单来讲，美国逻辑就是为达目的了。所以黄仁勋常常批评了 ，OK， 对不对？他常常批评说，我们要为了维持领先，不要禁止旧的比较成熟的
科技输出到中国，他说这个是没有关系的，是商用的科技，不用担心的。Ross 讲到了美国的逻辑思维，最重要的就是要维持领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